意大利右翼总理对中国敌意满满，准备破坏中意关系。中国为何如此淡定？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付祥少。近日，意大利的极右翼领导人乔治亚·梅诺尼在选举中遥遥领先，引发了全世界的关注。乔治亚·梅诺尼是自二战墨索里尼倒台以来最右翼的政党领导人，遭遇到欧盟委员会主席冯德莱恩的警告，还被认为是普京的利益共同体。根据其以往的言论，乔治亚·梅诺尼有一个特点，那就是反华。他曾经发表过非常多的恶劣言论，甚至罔顾意大利自身的实力。梅诺尼将意大利在2019年接受“一带一路”计划描述为一个大错误，暗示谅解备忘录不大可能在2024年续签。这位政客更夸张的是，这位政客将有可能挑战中国的红线，也就是以台独分子互动。他在当体育部长时就曾经呼吁抵制北京奥运会，扬言要派军队到台湾参加演习，以支持佩洛西的窜访，并威胁会关闭整个欧盟市场，阻止中国产品的进入。乔治亚·梅诺尼的破坏作用可不仅仅是打嘴炮，而是真有可能实施，因为他的政党同时控制着参议院和众议院。以此人对华态度极其恶劣相比，他对普京倒非常友好，甚至呢对俄罗斯军队在乌克兰的行动保持模棱两可的立场。外界推测，梅诺尼上任后必然会调整意大利对中国外交政策的方向，也就是带领意大利走向反华道路。不过，中国似乎非常淡定，并没有像其他的欧洲国家一样对梅诺尼进行指责。中国外交部表示，希望两国作为全面战略伙伴进一步建立关系，希望意大利新政府继续对中国采取积极务实的政策，本着相互尊重、相互信任和互利的精神，推动两国和两国人民之间的利益深化合作和人文交流。那么，在欧盟主席都急眼的情况下，中国为何保持非常稳健的态度呢？其实道理很简单，梅诺尼所面临的麻烦非常多，他的主要矛盾也不是中国这边，我们完全可以让子弹再飞一会儿。首先，改善意大利的经济发展退势和民生问题才是其当务之急。乌克兰危机升级以来，意大利目前的通胀高企，能源价格大涨，民生压力陡增，这也是梅诺尼能上位的主要原因。在反对党的位置上打打嘴炮可以，但是现在需要直面这些困难的时候，恐怕就必须考虑经济发展的问题了，而这就离不开与中国展开合作，所以我们并不着急。其次，在英国脱欧之后，意大利右翼政党长期持疑欧立场，有可能干出大瓜。欧洲内部的分裂和斗争才是主题。意大利的新政府可能不再是欧盟内部的一股正面力量，因为它将欧盟视为约束，可能会主张解散欧元区，欧洲的稳定与欧盟的团结将因此而经受严峻考验。欧盟委员会主席警告说，如果意大利政坛朝着困难的方向发展，欧盟同样拥有反制手段。看起来双方还有得斗。最后，意大利拥抱普京，将可能以整个西方主流社会为敌，会是美国的大麻烦。意大利被右翼掌控，是第一次欧盟大国被置于一个不亲欧洲的人的模式之下。梅诺尼还被认为是与普京关系密切的人，他在联盟中的其他人物对俄罗斯表现出了好感，甚至认为普京发动特别军事行动只是为了顺应民意，意在用正派人取代泽连斯基。所以梅诺尼上台虽然可能会冲击中意关系，但是很明显，暂时他还顾不上。先让欧盟内部去斗吧，让美国头疼吧。
我们完全可以先淡定的看戏。好，今天的评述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